建斋菩萨圣诞，念卢舍那佛、大势至菩萨，持斋除罪一千劫，上午9:30至下午3:30，新加坡佛教生命协会护生暨慈悲讲座。1月18号星期六，念地藏菩萨、卢舍那佛，持斋除罪一千劫，下午1点，印尼巴淡岛护生。1月19号星期日，莲花生大士殊胜功德日，善习与恶行成10万倍。上午9点，印尼巴淡岛慈海禅寺年尾大蒙山超度法会。1月21号星期二，下午3点至6:30，新加坡关怀活动。1月25号星期六，弥勒菩萨圣诞，念定光如来，持斋除罪40劫，等持如来殊胜功德日，善行与恶行成100倍。元始天尊万岁。上午10点，板桥悲愿寺佛像开光，新春开始。下午6点，新北市家禽运销合作社点万灯供万水，护生暨慈悲施食。联络电话02-2951-0565。1月26号星期日，下午2点，台北生命道场迎新春念众生感恩讲座。联络电话02-2550-9900。1月27号星期一，上午10点，新店大明讲堂新春开始十供养暨护生法会。联络电话02-2917-8855。1月28号星期二，孙天一真人千秋，上午10点，树林菩提讲堂新春祈福法会，点万灯供万水暨心灵讲座。联络电话02-2688-5088。1月29号星期三，上午10点，市立桃园特殊教育学校新春祈福点万灯供万水暨消灾法会。联络电话桃园中心03-347-7666，桃园道场03-331-0553，中里中心03-422-8806。敬邀十方大德踊跃前往参加。阿弥陀佛。子曰：山的呼唤，云在共舞，生命电视庄严生命的风华。接下来，请收看经典佛曲。
早安，新的朋友。
温暖的阳光照射在绿意盎然的土地上，滋养着万物蓬勃生长。坐落于台南市归仁区，隶属于海涛法师慈悲置业中华护生协会的八戒护生园区，从高空俯瞰其四周的环境，映入眼帘尽是绿油油的田地，以及枝叶繁茂的林木群。八戒护生园即位于青山绿水之间的广大平原，风景秀丽，五色风马旗随风飘扬，让依靠在竹林旁的八戒护生园区更显其生机勃勃。占地1400多坪的园区中，收养了包括104只的狗，以及171头猪。简单地将园区分隔为两个区域，从门口望去，右边是猪只们的活动空间，左边则是狗儿们的生活天地。两者虽属不同物种，却能安逸地生活在一起，如一座安乐的大家园。稍稍接近围栏，狗儿便奋力摇尾，伴随着此起彼落的叫声，热情的招呼从未间断，展现出活泼的天性。有些狗儿或许是因为未曾谋面，显得有些退却，羞涩地蜷缩在角落，然而更多的是眼睛透露出渴望关爱的眼神，使人发起怜悯之心。在园区工作人员们细心的照顾及呵护之下，多数收养的狗儿渐渐恢复丰硕亮丽的体毛以及健康的躯体，并恢复与人亲近。当伸手轻轻抚摸它们，便能得到狗狗们热情的舔手回应。而在另一边，猪圈通风的设计为猪只们挡住酷热的阳光，驱走不少暑气，猪只发出的声响也不分轩轾，有的悠闲地躺卧在角落休息或睡觉，享受着午后的微风；有的则好奇地张大眼睛望向栏外，看见来人便摇着尾巴，并举起短短的鼻子，似乎与人亲近地打招呼，令人深深感受到，不论是猪狗，虽然属于动物，却也能流露出与人浓厚的情感交流及灵性智慧节。为了提供八戒护生园区动物们安稳的生活环境，除了感谢海涛法师慈悲的大爱外，也要感谢工作人员们秉持着佛陀的教法，用爱心来灌溉这片大家园。为了让此殊胜的慈悲善行生生不息，以及所有动物们皆能于此安享晚年，并且永续经营八戒护生园这片动物们的清净乐土，中华护生协会广邀您一同加入护持的行列，让无数刀口余生及遭受遗弃伤害的动物们，皆能在八戒护生园区里获得重生，实践佛陀爱护一切生命的慈悲本怀，更成就救护生命的伟大功德。护持话拨账号42138483，42138483，户名中华护生协会。